漏哪儿了？我只感觉到热热的，是我预想之中不一样的我。好幸福啊！怎么这么好吃啊？就是真的很好吃。后来昨天复盘了一下，发现卡邮 B 机推我打着来处理这个事情，然后我再跟自己银行去处理这个银行卡被锁的事情，最后成功的取到钱。这个当中这段时间一共就差不多2个小时，我突然觉得自己没想到自己到30岁以后会变成一个情绪稳定的大人。以前这种关于出去旅游的时候，关于钱的事情，完全都是小王在处理。感觉其实我自己不是处理不了，而是说自己因为不太去做，所以会担心自己做不了。但是预想之中是，如果遇到这种事情，应该会很慌张，然后会情绪很崩溃。但是意外的我没有，我就是那种遇到问题就会先去解决问题，发展成了这样的大人，是我预想之中不一样的我。也很感谢我的朋友这次跟我一起来旅行，所以说我可能会安排的有些店都是之前吃过的，因为他之前从来没有来过台湾，我就想说就是也带他去吃一些我自己觉得上次之前2次来很好吃的食物，想给他介绍台湾的美食，稍微夹杂一些我自己也很想吃的店。一定要说话，我觉得其实做攻略是件挺辛苦的事情，尤其是台湾很多店家，就比如说我一去里面码了大概6、7家店，然后呢这些店有些是早上很早5点钟到11点钟，然后有些店是下午2点钟才开。那我在安排路线的时候其实就很纠结，尤其是要在各种各样的资讯里面寻找出一些可能好吃的餐厅。但是虽然这过程很辛苦，我竟然还觉得就是挺享受的，可能就是因为我是 J 人，我是 J 人吧。刚才跟前台的阿姨聊天，然后她说现在台湾好像少子化很严重，很多什么小学、高中、大学都收掉，都合并。我一开始我知道，就是现在很多人都不愿意生小孩，但是没想到说，就是已经少子化这个程度，就是学校都要关掉了，我感觉突然有点难过，说实话。本来想说好像是第一次在台湾吃饭团，后来想起来第一次来台湾的时候，在富航豆浆有吃过。要冰的有冰的话要冰的。外面还包了一层保鲜膜，Genki，我真的服了，我 Genki です，我真的，我也想喝一下，很香，它有点，它其实浓度很高对，但是有点点，不是姜，喝起来会有一点点反酸，是我的错觉吗？好吃吗？它这个紫米感觉跟国内那种紫米不是同一种它那个紫米香味特别重，而且好像再糯一点。我感觉国内的话口感会更加再硬一点点，会更粒粒分明一点。对，然后这个菜脯好好吃。因为它那个紫米有点糯，所以会稍微有点粘牙。然后它里面有个什么东西，丁香味特别重，好像是酸菜。对，它还放酸菜。有个丁香味很重的东西，我刚刚吃到。而且，我的菜，待会雨伞里面随机掉落一个。对，没事，那个撑开来就有了。菜谱。它这个碎茸茸的是肉松还是？肉松呀。它的肉松单独吃一下，它就是像咸蛋黄的那个沙一样，一抿就化了的那种质感，没有那个肉纤维感，对，完全没有纤维感。但它其实没什么肉的味道吗？但这肉松口感真的好绝啊，就是像沙一样。油条也好好吃。对，油条像是硬的如同油条木乃伊，应该就是那个老油条，好吃。哇，这个好好吃。那丁香味好像是菜脯里面的，感觉是榨菜里的。我觉得这个肉松在这个饭团里面起了非常神奇的作用。它肉是肉松，就是一个酱。主要是我这一半里面其实根本没有蛋。我去，没人笑死。我去，我感觉我个人口味的话，会希望米饭再稍微硬一点点。好吃好吃。
好幸福啊！好，就先这样。我每家店就只拍那么短短的几分钟，我真的服了。还蛮多人的，你别说。是吧？平时没人排了。平时要人更多。加入少许乌醋，加入少许蒜泥，再加入2碟特制辣油，超辣，请酌情加减。鸭都在底下，它的鹅啊比之前我吃的几家都要大件好多。那个碗里是什么？看一看，辣油吧。辣油。先吃一下原味的。你吃？没关系。我想吃的就是这个味道。是这个味道吗？我觉得他们家调味算是比较平衡的，就是有些店就是会茶叶味特别重，他们这个汤感觉偏甜一点。你吃鹅鸭了吗？我吃大肠了。大肠好吃吗？大肠卤味那个很有酱香的。他们家你吃过敏药了吗？是吧？他们家那个鹅啊，超级新鲜的，而且就是它嚼啊嚼，它就是也不是说腥味，但它嚼到最后会有那种海苔的味道。没关系，生蚝不过敏。好，生蚝贝类还可以。对，生蚝和那个虾蟹是2个东西。我看到这个瘦肉，它这瘦肉很像粽子里面的肉，就是那种肉粽，然后用酱油调味的那种肉粽，里面的那个肉的味道，哇，好爽死了！你待会儿可以试一下他们这边的乌醋，他们的乌醋就是单喝起来会有一点点那种梅子的味道。少许乌醋。我来吃他们家辣椒油。哇，这个乌醋的味道很浓，很特别。他们家这个辣椒油真的蛮辣的，那个辣椒油也是那种，就是纯的辣椒，泼油的那种。他们的辣真的是哪里的口味啊？怎么这么辣？没有任何调和的味道。哇，它这个大肠也蛮好吃的，哇，卤的好透。哇，这个海蛎子是不是很好吃？为什么风味这么浓缩啊？对啊，为什么？比我之前吃过的蛤蜊都要新鲜。吃的像个酱一样的感觉，就好像它里面包了一包蛤蜊酱。但对我来说，就是不是那种腥味，就是怎么这么好吃啊？就是真的很好吃。这么好吃，怎么长的它？他们家怎么没有单卖蛤蜊？一下就会卖完吧？确实，这蛤蜊真的很厉害。你要不再多气死我了！没事，我撇掉一点。面多加水，水多加面。我真的服了。我再吃个蛤蜊，这蛤蜊好舍不得吃哦。我要再给蛤蜊拍张特写。但他们这边煮，我发现就是其实都会就是，我看菜谱书上面都是说，它蛤蜊拿下来之后，其实会裹一层薄薄的地瓜粉，再下去穿烫。其实你能吃到外层有一点点，就薄薄的一层，它是为了防止它它过多的脱水，然后保持里面的熟度。你都这么小小的一个，为什么这么好吃？真的很好吃，我觉得蛤蜊不是越大越好吃的。你看现在很多那种3倍体的蛤蜊一点味道都没有，但是它就是真的很好吃。我之前觉得乌醋梅子味比较重，我现在突然觉得它有点像小时候喝过的哪个。好，不好意思，不会。我说家里是不是可是会有那种酸梅汤还是酸梅汤就是，所以确实是梅子的那种味道，幸福。这蛤蜊吃的好幸福，因为大肠卤的也很透。是的。谢谢。那肯定是的，那风格不太一样，所以我随便吃。它是药上哇，我以为它是肉骨茶，有点那种当归黄芪的味道，是不是？对，太辣了。但它那个药上味很重。这黄豆酱是我喜欢的风格。对吧？药上那个味道。哇，好好吃啊！这个酱，这酱卖吗？有问他。可能是就是他们自己好鲜嘛，现在也没加糖了，但是好鲜甜啊！哇，这个我不行，这个药香味太重了，感觉自己在吃苦。
味的，你是可以喝苦汤的女人。他们就是冬天就是喜欢吃那个姜母鸭和这个羊肉炉，我觉得补身体，然后暖和。这个汤喝起来没有但是肉味道这么重，但它这个嚼劲好糯啊，而且这个嚼劲一点也不腥，我很讨厌吃羊角。对，是的，羊角、牛角都容易很腥，感觉。很爽，这个不对气的。就是带羊味的骨髓，就很像猪骨髓，但是稍微有一点点这种羊奶的香气。而且骨髓里面没有羊膻味。哇，这，这个吃了我满手都是泥泞的。我给你指，没事，幸福的意思。我感觉这个酱蘸什么都好吃，感觉有点像豆瓣酱。上次来的时候我没有注意到这个。跟不同的人吃同样的店，一般都是会有不一样的感觉。对，它这个中间都不切断的，这么。和我上次吃完全有点不一样，有点好骚，很骚吧？是因为季节关系吗？知道。熟度是对的，但是好骚。为什么这个羊肉这么 Q？ 我上次就想问了。它已经在我不能接受羊肉的骚味的极限附近徘徊了。上次吃就是没什么味了。我没有怎么吃过这么 Q 的羊肉的部位，说实话。它筋膜比较多，脂肪也比较多，脂肪一般是骚味的来源。但它又不是那种大口肥油的那种脂肪。那这个生姜应该是自己腌的。嫩姜，我好爱吃嫩姜。我每次去寿司店玩马卡西的时候，那个寿司师傅就是受不了了，最后就砰一大坨。我感觉一般羊肉骚就还是跟羊肉品质有关系，就品种有关系。骚一点，山羊里面会骚一点。享受生活。你只想买这个吗？不，我还有那个冰箱红茶。我有点好奇，它这个价格差主要是什么原因导致的？那我从这边跟你解说会比较快一点，稍等一下。好。你可以看得到，就是它这个百叶的部分，特别多。你回来了。上次看过你。我没有来过店里啊。我怎么一定对你有印象？还是长得跟你很像？不可能啊！我没有来过店里哦。真的吗？我怎么觉得特像？因为之前有个女生也是长得跟你很像。你的双胞胎姐姐来了。有可能，真的，真的有一个长得跟你超像。白叶的话，它是小绿叶蝉去养过，然后变白。然后它就产生一个特殊的一个东方美人的蜜香的部分在这个地方，所以你可以看1600的量就比较少。所以是咬过越多，它其实会越甜。对，所以你看越往上面的价格，它的白叶就越多。那白叶其实保护自己好像是。如果是新茶的话，一定是冬天跟春天最好，夏天几乎不会茶。然后红茶一定几乎都夏天来，夏天以外都茶。你看那个特别高的地方，是因为它比较冷，所以它那个辐射味比较少。应该说，因为它海拔高，所以够冷，然后茶叶都是采到一个大小，长到一个大小就要采下来。对。你就想说，我要长到这个大小要多少时间？海拔越低的时候，它长得越快，所以它长到这个大小可能比较短的时间。譬如它长到这么大小就只要10天，然后它只能吸收10天养分，然后越高海拔越冷，它长得慢，所以它譬如长到这大小要20天，那就吸收20天的养分，所以这就是为什么低海拔跟高海拔不一样。其实冻顶就是低海拔，高山就高海拔，冻顶不是贵的茶叶，只是因为在大陆啊，在日本啊，就把它炒高价钱。铁观音也会喝，当然比较少，因为有时候不可能每种都喝到嘛，还是有自己最喜欢的。大陆人会喝铁观音多一点。大陆的铁观音是生的，跟台湾的铁观音是完全不一样。台湾的铁观音是熟的，就是类似真正小种那一种。然后，但是大陆铁观音是生的，比较像包种茶这种生茶这样子。如果我想买一款芝山小种风味的，您推荐什么？铁观音。对，就是你就想它跟大陆只是名字一样，它口味完全不一样。阿里山再种培的。对，这个是假铁观音是不是？
铁观音。这个叫类铁观音，类好啊，那就这个嘛，对不对？对对对对对。然后着重点不一样，乌龙茶跟铁观音它着重点是喉韵，它着重点不是清香。然后喉韵这些事情的话，就是喝起来它要有让你喉咙有感觉。那一年实在超夸张的，对。然后后来因为大量采，然后后来全部都超级甜。对。然后南部有些用不完就寄在北部给某些亲戚，然后我们亲戚也送了一大堆，我们每一年都在狂吃芒果，然后每个都超级甜。对，就是台湾的强项就是这样嘛。台湾的香蕉也超好吃啊，全部。但可以产的量太大，台湾自己都吃不完啊。对，所以台湾的强项是这些东西，水的温度、浸泡时间就这个这样去控制。啊哦，难怪。你就边上站着吃一下吧，这刚出的应该是最好吃的。这家我们一开始看没什么人排队，我还挺意外的。结果发现其实是要现场取号，然后等下批出炉以后再回来取。谢谢。烫吗？慢点吃，慢点吃。它这个皮跟我之前吃皮看起来不一样，还没吃到馅。太厚。它这个皮太厚了。皮太厚了吗？大厚。它这个真的皮蛮厚的，看起来。我之前看的皮都比较薄，但皮薄有个缺点就是容易破。要不是皮有咸味儿，不是那种白皮。然后你一直嚼会有芝麻香味儿。流出来了吗？看，爆浆，我要喝水。舌头被大爆炸。咬了半天都没咬到肉，你这崩溃了。我们还是走回便利店吃吧，我觉得太烫了。坐着吗？我的嘴已经要缓一缓才能吃下来。哇，它应该是我目前吃过胡椒味最重的胡椒饼。是的，我还没有吃到，我已经有胡椒味了。但它的葱味也很重，就是我之前吃过的有几家店，它其实是五香味比较重，而且是甜口的，就没有很，就我当时吃到的时候其实有点疑惑，就觉得好像胡椒饼。对，我觉得更像五香饼，然后又很甜，所以让我觉得有点像无锡小龙加了很多五香粉的那种感觉。所以你跟我说我一定会爱吃这个。然后，但我之前吃几家的皮都比这家要薄。但说实话，我觉得那种改良加了很多五香粉的，比较适合大众的口味。对，因为它这个胡椒味很重的话，其实有点不平衡，可以这么说吗？不 balance。然后葱真的好多，但它其实皮不难吃。但我觉得这家店比我之前吃的两家的猪肉本身，不能说，我有一家在三重吃的，有一家也是这边就很有名的那家，然后没事看错了，饶河夜市开的那家店。饶河夜市那家店，我觉得问题是它的那个猪肉品质一般般，然后太甜了。这家其实我觉得它猪肉里面猪肉用的挺好的，它不是那种就是做的特别就是肉感还蛮强的。但是它汁水太多了。它汁水太多了，你看这个汁，它根本就 hold 不住，皮薄一点了。你看它这个汁已经油浸到这边了嘛？对的。其实另外两家汁也很多，但他们皮就是很薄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做到的。但是我吃的另外一家店，它其实有点破洞，就是它汁水其实有点会漏，我不知道是内汁的问题，还是说，其实还是有那个五香粉的味道的，只是说胡椒味感觉更重一点。小心那个汁。漏哪儿了？我只感觉到热热的。只感觉到是。我要笑死了。我也是。哪里？它的肉其实还是蛮大块的。这种一般都是肉是自己绞的吧，或者自己剁的。我觉得这种肉吃起来比较爽，比那种肉米类的。